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生活小猫小安姐。在生活中，我们洗衣服的时候都会用到洗衣机，给生活也带来了很大的方便。但是我们在使用洗衣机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会连接一个水龙头。我们在不使用洗衣机的时候，那么这个水龙头需不需要关闭呢？那今天就跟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。平时用洗衣机来清洗衣服给生活带来了很多的方便。但是我们在洗衣机用完的时候，这个水龙头需不需要关闭呢？其实全自动洗衣机的进水是由于洗衣机它本身的程序所控制，它是通过洗衣机里面的电磁阀自动控制。也就是说，即使你打开供给洗衣机的水龙头开关，但是洗衣机上面这个电磁阀开关没有打开的话，还是不会流出水的。可是当电磁阀关闭时，连接水龙头和洗衣机的供水管会处于一种负压状态，因此为了避免水管爆裂呢，建议大家用完洗衣机之后一定要关闭水龙头开关。第二点，这个连接管如果长时间使用发生一种老化，因为它这个地方是塑料的，老化的话就会容易裂开，一旦裂开呢，这个水就会大量流出来。如果这时家里在没有人发现的情况下，那后果也是非常严重的。所以我们这个水龙头平时不使用的时候一定要将它关闭掉。同时也要建议大家，像家里的洗衣机连接水龙头最好要定期的检查一遍。除此之外，如果洗衣机在不使用的情况下，插头也要最好拔掉。特别是家里有孩子的，出于安全考虑，尽量别给这种不用的电器通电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使用洗衣机的小常识大家有所了解了吗？看完视频赶紧分享给朋友和家人吧，让更多人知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